奶奶，你在干嘛？这双鞋子好漂亮，你可以买一双吗？你等一下，我来想办法。师傅，你在做高跟鞋吗？是啊。可以给我奶奶做一双水晶鞋吗？可以啊，做好了会给我小爱心吗？会有的。那你等我一下。当你老了，走不动了，炉火旁打盹，回忆青春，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，爱慕你的美丽，假意或真心。奶奶，水晶鞋做好了。啊哈，这个鞋子真好看啊！你会给所有人点赞吗？